技法和如何把音波很好的去融入到你的瑜伽课堂中，无论是大课还是小班课，还有私教，尤其私教中是最适合运用到我们的这个音波疗愈的。好，那么下面呢会给大家来简单的介绍一下音波的一个历史，还有音波的科学原理。波呢最早是起源于喜马拉雅山区域所以说这个波它有一个名字叫喜马拉雅颂波，是以铜为主要的一个原材料去进行人工烧制出来的。那么最早的时候呢，这个波其实在古代只是一个用来吃饭的一个工具或者喝水的工具，只是说有一些百姓呢，他有这样去寺庙祭拜的一些习惯，所以他就会拿着这样的一个器皿去到寺庙里面进行供奉。而很有意思的是，在僧人去取物的时候呢，发现这个波和波或者波和一些物品创击出来的声音是非常美妙动听的，甚至会给人一种很平和的状态、平静的状态。所以慢慢的延伸到现代，就变成了有这样音波疗愈和声音疗愈的一个体系。而音波疗愈呢，它是属于声音疗愈中的一个分支，而声音疗愈呢，它又是属于自然疗法的一个分支。所以其实声音疗愈它是已经有了非常多年的历史了。除了我们现代的这种一套体系之外，尤其在我们中国的古代，很早就有记载过关于声音治疗的一些相关的内容。比如说在《黄帝内经》中就有提到过，五脏有音，音各有声，声音相和而无病。本草纲目中也有记载过，一曲中疗，百病全消。所以说声音的治疗是在尤其中国古代的时候就已经有了很长的一段历史了。那么在明代的时候，有一本非常有名的关于弹奏古琴的书籍，叫做《西山琴况》，是徐尚颖写的。在这本书中有记载宫商角徵羽，那么这5个音对应的就是我们现代的哆来咪嗦拉。那么在古代的时候，这5个音它也有非常厉害的含义。首先它代表了我们5个方位，中西东南北，寓意着是正大光明。那对应的我们的人体的器官是脾胃肝心肾，对应了五行是土金木水火，而对应的颜色呢是黄白青红黑。所以说会有很多的中医建议你如果你想要补肾，就多吃一些黑色的谷物，是对身体非常好的。那从古代的音乐来讲呢，是分清乐和雅乐的，都是为了去净化我们人的心灵。而我们的音波其实它也有着非常好的帮助我们去净化我们的心灵的一个功效。在《黄帝内经》中呢也有记载，丝弦入心，空谷入肾。那么什么叫空谷入肾呢？首先空谷的形状大家去想一下，就是我们外边是包裹的，那么里面是空心的。而我们的音波大家看一下这个形状，它其实就是一种空谷的形式，所以说它是可以帮助我们去补肾。那肾是什么？肾乃先天之本，是由我们父母带给我们的它是可以帮助我们很好的补元气的。那么下面呢，来向大家介绍一下音波疗愈的一个原理大家都知道这个世界上一切有形的、无形的所有的物质，无论是你能看到的还是看不到的，都是由这种不断的振动的能量而组成的。而这两者的区别呢，就在于因为它的振动频率不同，可能相对于振动频率更高、更精微的这种能量，它组成了无形，比如说我们的头脑我们的想法、我们的情绪。那么相对于频率较低的，就组成了我们可以有形的看到的物质，比如说是我们的身体，还有桌子椅子这些你能看到的物质。大家在听这个波的声音的时候，你是明显能够感受它的震动的。这个波的震动就很像乐队里面的那种合成器，因为合成器它是纯物理性质的，所以它发出的这种声音都是呈正弦波
或者三角波啊，都是有规律的波形。因为是有规律的波形，才会带给我们一种稳定感、一种空灵感，甚至是一种宇宙中遨游的感觉。那么波它恰巧是和这种合成器出来的效果非常像，因为当你去敲击的时候，它的这种波段是非常非常稳定的。那等一下我会有一个实验给到大家，你们就能明显的看到这个波段的图像。那么为什么波是可以针对身体的疾病去进行干涉性的治疗呢？就像瑜伽一样，瑜伽是可以帮助我们带来健康的，而波的这种震动的声音是可以加强我们身体细胞的活性啊，帮助我们的身体去分泌，就是在你的脑垂体的区域去分泌一种叫做内啡肽的内源性化学物质。大家都知道有一种荷尔蒙叫多巴胺，多巴胺是可以帮助你去分泌一种快乐的荷尔蒙，让你感觉很快乐。那么内啡肽是种什么物质呢？内啡肽它就是当你身体出现疼痛，因为你有外伤，感觉身体疼的时候，你的脑垂体会自然分泌的一种物质，叫做内啡肽，可以帮助你去缓解你的这种疼痛感的。但是如果当我们的身体的免疫力不好，当我们的身体的免疫力不强的时候，那这种内啡肽的分泌物就会减少。但是有很多的科学以及有很多的数据就证实了，当我们去敲击波的时候，经过一段的时间，它会帮助我们的脑垂体去分泌这样的一种内啡肽的物质，所以它在一定程度上是有很好的帮助我们去改善身体的健康、去治疗疾病的一个效果。那么健康的人呢，在接受这样的一个声疗的过程中，首先是可以保持我们的身心健康让你的内在的身体的频率变得稳定，它可以让你有非常好的保健作用。那么针对于我们身体有疾病的人，比如说健康的人在接受了音波的这种音疗滋养过后呢，可以保持身体内在频率的稳定，它起着非常好的保健作用。那么如果是身体有疾病的人呢，在接受这样的音疗治疗过后呢，比如说他有明显的肩膀的疼痛，或者说他背部的疼痛，帮助去梳理后背的肌肉，包括对于我们脊柱上的神经有着非常好的刺激性的作用，包括还有我们膝关节不适的一些人如果把这个波扣过来，在进行敲击的过程中，这种震动是可以帮助它去更多的分泌膝关节周围的一些液体组织。还有就是很显著的一个效果体现在女性的身上，比如说很多的女性她经期比较紊乱，或者说腹部寒凉，那么如果可以把波放在她的腹部区域去进行敲击和磨波的首先可以帮助它的气血变得通畅帮助它的淤堵得到打开。甚至我们的音波疗愈其实放在这个稍微，比如说放在有一些精神类的疾病，比如说抑郁症，它都是有着非常好的一个辅助的治疗作用的。音波呢，在国外其实已经被纳入了医保范畴，就是如果你在生病了，你去做一些这样的自然疗法的治疗它是可以通过医保去报销的。那下面呢，会为大家
脑波，也是我们平时最常会出现的4种脑波的状态。首先呢，第一个是阿尔法脑波。阿尔法脑波大概是我们早晨醒来的时候属于一个半醒半睡的一个状态。那么它是一个每秒8到12赫兹的频率在运行着。或者当人们在做白日梦你极度放松的情况下，也是处于这样的一个脑波的状态的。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脑波状态是非常适合我们去做一些创作或灵感迸发的一个过程。好，那么第二个脑波就是贝塔脑波。贝塔脑波其实就比如说现在你在看我的视频，那么你现在处于一个专注对外的专注的状态，它就是一个贝塔脑波的状态。它也是我们平时生活中工作交际最常出现的一个脑波状态。那么它是以每秒钟12到23赫兹的一个过程在运行着的。那么第3个脑波呢，就是西塔脑波。西塔脑波是人们处于幻想或者在你晚上睡觉前即将入睡时候，它是一个入睡时候的半醒半睡的状态，是一个西塔脑波的状态。而这个脑波呢，也常出现在我们进行冥想的练习中会出现的一个脑波。第4个脑波就是每天也会发生，就是我们的德尔塔脑波。那么德尔塔脑波属于是一个深度睡眠的过程，比如说你沉睡无梦完完全全的休息下来的状态。那么这个脑波它是以每秒0.3到4的一个周期在进行运行的。好，那么多补充一个我们身边可能多多少少都会有这种情绪波动非常大的，比如说抑郁症患者，或者说是狂躁症患者，或者说有这种双向情感障碍的这种患者，他们的脑波波段首先是处于贝塔脑波，就是对外的一个脑波，而且他们的那个脑波的运行速度非常的快，大概能达到20到30。所以呢，我们的音波是可以对于脑波有着非常显著的影响的。有很多的科学证明，当我们的音波作用在人的头脑层面的时候，进行一段时间的敲击，它是可以帮助你从贝塔脑波对外的一种脑波状态，慢慢的变成阿尔法脑波，或者西塔脑波，或者是德尔塔脑波。所以呢，音波在这方面是有了长时间的科学认证之后，才会运用到我们的这种疗愈或者治疗的系统来的。我们大家都知道，人体呢含量最高的就是水，大概占了我们身体比例的70%甚至到90%。地球的海洋覆盖量也是70%，所以它其实我们人和自然的这种状态是统一的。好，那下面会给大家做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实验。首先呢，我拿了一只钵，在里面盛了半钵的水。好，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这个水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当我在敲击的时候，你会发现水在向上跳动，它在飞舞，并且如果你仔细看的话，这个水中的波纹它是呈非常有规律的一个状态，所以这个波的频率它是非常稳定的。那么你看到的这个波纹呢，可以说就是这个声音的图像。当我只是单纯的去敲击它，它都已经有了非常明显的跳动。那么如果我拿一个磨钵，大家再看一下你会发现在磨钵的过程中，这个水在翩翩的起舞它跳动的非常活跃。好，刚刚我有说到，人体70%到90%都是由水、各种血液你身体的粘液去组成的。所以如果当我们这样的一个钵放在你的身上去进行敲击和磨钵的过程中，它是可以帮助我们身体的血液循环得到快速的提升。包括如果你身体经络上也好，或者你的血液中，或者你身体的某些部位有淤堵的话，那么通过这样的敲和磨是可以非常有效的帮助我们去打开这些淤堵的。